Zombie apocalypse.大家好，我是小米，今天要来介绍一款像素风自走机《魔法与怪物》（Mage and Monsters）， 由 Les Sycamore 开发兼发行，于2022年10月13日上架 Steam， 售价82 NT， 拥有600篇的极度好评。创建一支军队，并在它为你而战时使用法术。Mage Monsters 是一款主动式自动战斗游戏，您必须在升级军队的力量或增加法术的威力之间做出明智的选择。这是一个很棒的游戏创意，这像一个非常非常棒的游戏创意。 Splattercat 特征：8个法师，每个法师都有特殊奖励和骑士法术，还有格斯，你可以招募25个不同的单位以及35个不同的怪物来打败。您可以在战斗中使用11种独特的法术来帮助您的军队。在开始新游戏之前，通过游玩获得可用于升级道具的血碎片、一个竞技场和一张森林地图，每个都有30个正常级别，然后是5个残局级别。如果你喜欢这类的游戏的话，赶紧手刀加到愿清单中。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，或是想要更多游戏介绍，请帮我按赞并且订阅，你的鼓励与支持会是我继续制作的最大动力。如果你有任何想说或者想补充的，欢迎在留言区留下你的想法及意见。